国王游戏音效档案设定操作说明。首先从你的档案资料夹里选取并复制九个你想要设定国王游戏的音效档，限 MP3 格式。找出在 SD 卡内的 0003 资料夹下的 TAD 资料夹，将你刚刚所复制的九个档案直接贴上 TAD 资料夹内，即完成复制设定的动作。接着更改这些档案名称，前面的序号设定以白色组别的感应圈圈为例，原来的档案名称可以不更改，只要在前面加上零零几就可以了。例如青绿色的 Token 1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1-, 草绿色 Token 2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2-, 橘色的 Token 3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3-, 紫色的 Token 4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4-, 粉红色 Token 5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5-, 黄色 Token 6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6-, 桃红色 Token 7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7-, 淡蓝色的 Token 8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8-, 洋红色的 Token 9请设定为档案名称前加 009-,取出 SD 卡，插入 iBase 的 SD 卡插槽，开启电源后，用国王游戏模式感应圈圈，在 iBase 中间感应区启动游戏模式，放上公仔，就可以开始游戏。以上就是国王游戏音效档案设定操作说明。